关于小院的故事的第4集来喽，不知道你是否喜欢听，但是我却喜欢讲。这几天陆陆续续整理出好多关于小院前期改造的视频和图片，突然间爱上了这种感觉。用影像去记录，用图片去感知，用语言来填充。对于记忆力极其不好的我，认为是一件极其有意义的事情。小院在经历过简单的大整改之后，渐渐地安静了下来，时间也从夏季慢慢地转变成了秋季。守着这一方小院，我们真正地体会到了丰收的喜悦。后园子的土豆熟了，一颗秧上居然挖出一小篮的土豆，那种感觉奇妙极了，过瘾极了，就像是在寻宝，越挖越想挖，越挖越上瘾。房东留下来的一片草莓园，在无人打理的情况下肆意疯长，最后用他那一串串通红的果实告诉我们，生命是多么的顽强。院子外面的各种爬藤月季也含苞待放，这是我长这么大以来第一次养花，它们那饱满的花蕾仿佛在告诉我，你做得很棒，你可以的。真的，在这个小院里，我们做了太多太多的第一次，也收获了太多太多的惊喜和人生感悟。我们就这样贪婪地享受着这个小院带给我们的岁月静好，尝试着去做各式各样的美食，远离这城市的喧嚣，守在这一方小院里，过着平凡、安静又平淡的生活。吃的是纯天然的绿色蔬菜，喝的是深井水。时间从指尖划过，秋天悄然而至。秋姑娘带来的喜悦，要比初期小院改造带来的惊喜还要多得多。虽然我们家的那3亩葡萄园弱不禁风，但多少也是有收获的。当然啦，和林场其他人家呢就比不了了。看看这一大车一大车拉的都是葡萄，这也就说明了，只要你对你的葡萄园足够用心，它也会诚意满满的来回报你。我相信经过我们勤劳的双手，有一天我们家的葡萄园也会硕果累累。不管葡萄多少，作为林场的一份子，葡萄酒必须搞起来。这时的我已经融入在这个林场之中了，已经把自己当成林场了。我们进行了人生第一次的酿酒，用的还是自己亲手种的葡萄，那种感觉美妙极了。秋天不仅仅是咱们家小院丰收的季节，也是大山回馈林区百姓的季节。瞧，我勇哥已经开上他的敞篷车，拉着城里来的阿姨上山去了。大山从来不吝啬勤劳的人，只要你的小腿动一动，小手摘一摘，山珍美味全部到筐里来。无论你是8旬以上的老人，还是稚气未脱的孩子，只要你足够勤劳，大山就保你温饱。这就是山里人生活的方式。虽然我家的小丫头已经不是第一次上山采蘑菇了，但是她还是第一次来穿蘑菇。看她那认真好学的小模样，就跟个小大人似的。这个小院赋予了我的孩子们一个完美的童年，至少这是我想让他们拥有过、经历过的童年。懂得去感知大自然，去体验大自然，去爱惜大自然，知道丰收的喜悦，知道童年的乐趣，知道什么叫无忧无虑。勇哥常说地勤人不懒，这话一点都不假。在小院的第1年的秋天里，我们家的瓜果蔬菜就多到吃不完。豆角要用土篮子来装，黄瓜要用水桶来拎，那种丰收的喜悦是由内而发的。在小院里的生活就是这么的美妙，每个季节都给你带来不同的惊喜。只要你有一颗热爱生活的心，有一对发现美好事物的双眼，还有一双勤劳的双手，你会发现生活原来还可以这个样子。故事讲到这里，很多人都好奇一个问题，我们在没买小院之前是住在哪里的呢？我们以前是住在县里的，在小院里经历过了春播、
夏耕秋收之后，冬天我们就要回楼上猫冬喽，因为楼上的温度更暖和一些。不知道我的回答是否满足了你们的好奇心？还想知道什么？评论区下面告诉我，有空再讲给你们听。这就是2019年小院的一年。